看这丫头一早起来，哎呀妈呀，头没梳能给我擦炕。今天起的有点晚了哈。你太绝了呢。人他爸一早上5点多都上地干活了，没有事。慢慢擦，搁炕里擦到炕外啊。完，我给你盛饭去啊。我给你盛饭去，咱俩就在屋吃。看炕头这边都烧糊了。你不下地了，等着啊！擦完炕，在炕上吃饭啊！昨天晚上剩的酸菜，搁土豆。一早上都不爱下地吃。炕上热乎的，看那热炕头都烧糊了。好不好吃？剩菜，今天早上是昨天的剩菜。风吹和雨打，柴米油盐茶。走过欢笑泪水构成的浮华。